人人都说这男的就是一个宝，每个女人都离不开。没有男人能干啥呢？花枝招展的打扮着，你给谁看呢？一个女孩9岁的时候呀，暑假呢她去姑姑家玩，因为好奇呢跟邻居家的大叔回了家，玩了一个游戏，喝了一杯饮品，就迷迷糊糊的睡着了。醒来之后呢，她就发现这身体啊还是有些不舒服，但是她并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。当孩子到了11岁，在学校的性教育课堂里终于明白了小时候经历了什么，但是她依然不敢跟自己的家长说。一个11岁的小女孩啊，承受了生命不可承受的痛苦，真的很让人惋惜。女人喜欢男人亲自己的哪个部位呢？今天啊，我是冒着被骂的风险，把我们女人这点小秘密呢全部都告诉你们。亲女人这4个部位呢，会让她的荷尔蒙瞬间飙升，小鹿乱撞的。兄弟们点赞收藏起来，不要等到你想用的时候又找不到我了。第一呢，就是脖子。亲吻女人的脖子呢，会让她有种触电的感觉，酥酥麻麻的，兴奋十足。那第二个呢，就是耳朵了，心动力飙升。耳朵呀，是一个比较敏感的部位，女人被亲耳朵的时候呢，会心跳加速。所以啊，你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你可以假装和她说悄悄话，然后呢，偷偷的去亲她的耳朵，她会心乱如麻，两腿发软的。第三呢，就是嘴巴了，嘴巴的皮肤呢，是全身最薄的部位，一般的女人呢，都希望男人轻轻的去亲一下她的嘴唇，但是不要太用力哦，不然呢，会适得其反的。当然了，男人也要保护好自己的口气轻轻哦。淡淡的薄荷香是男人最好的杀手锏，女人呢就会被你的清新的香味所征服了，瘫倒在你的怀里。所以呢，咱们平时出门办事啊、约会啊，我建议你一定要随身携带这一款口腔喷雾了，关键的时候呢可以助你啊一臂之力。就这么小小一支啊，方便携带，需要的时候呢你就喷一喷，而且呢这是女人喜欢的味道，瞬间充满整个口腔。当你慢慢靠近对方的时候，他就已经闻到你嘴巴里面甜甜的味道了。试问又有哪个女人能够抵挡得住这种柔情的逆吻呢？左脚脚赶紧爱上了。